今行くからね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哈姆。好的，来玩这一款《农村 Adventure》。啊，我们这个用中文好了。游戏有预先注册，那已经上架下载好了，应该是12月11日啊，今天是12月12日。好，这个农村的 IP 很多啊，农村 M 啊，农村 Collection 啊，对不对？农村 Arena， 农村。这家公司叫 Highbrow，就出这种像素风的。好，这边来同意一下好了。访客 Apple 跟 Google，Apple 的账号其实安全性蛮高的，真的，我觉得啊，Apple 安全性蛮高的，它会跳那个直接跳讯息到你的设备上面，直接问你密码，直接问你那个认证码。然后 Google 的话是看你要用信箱去认证还是手机认证呢、啊？但我觉得 Apple 的安全性好像更高。有信用有爸爸，如果你手机密码忘的话，解锁密码忘的话，基本上是打不开的。你找那个手机行也没办法帮你开，他只会帮你整个手机还原，里面资料全部不见。上面是广告哦，怎么又是这个跑马灯广告啊？三国群英传 M，哎，12月12日好多新友哦。三国志黄金城决战，勇士不要停，我刚刚已经下载好了，都是早上10点开服啊。这个是哦，合并我们这个挖矿的小精灵哦。韩国游戏的那个像素都很可爱啊，这种像素 Q 版风格。非常可爱，就是很合我们的胃口，很合我的胃口。有没有任务啊？按住。啊，成功！终于要获得第一只龙了吗？刀锋龙，你看这很可爱吧？就它可以用一些点阵，然后可以画出很可爱的造型。可以稍微大声一点。上面这个 Foodland，我刚玩过，看情况吧。如果上面不重要，就把那个广告跑马灯给剪掉好了。还是你们想看广告？我每天都玩手游之前要先看十几二十个广告吧，就先了解一下，今天有什么新广告啊？哪些游戏有在打广告啊？那我没有玩过的。你一定是要先玩一些有在宣传的广告啊！哎，这没有龙嘞。其实我不知道现在还在干嘛。这刚来值啊！就是我只知道我们现在一直在挖矿嘛，然后获得这个龙啊。完成任务，哦，任务在这，开启孵化器2次，使用武器100次，所以这是武器哦。哦，我懂了，就是你好像 bingo 一样，你刷出3格，然后它会触发一些消除这些矿的东西，有没有？嘣，有没有？这是3只龙的比较强，你看3个龙。超强有没有？有一种那个爽快感，消除的爽快感。语言的话，我们刚进来的时候直接让你选的，所以不用担心说你一开始会遇到韩国字看不懂。然后这边有优惠券，不知道，脸书不知道，什么都不知道，要你干嘛？啊，我这个已经装了哦，你要去装这个啦。我刚刚说农村 collection 嘛。Dragon Village，
那些他的那些农村系列，我都有试玩过，频道上都有。就是玩农村系列的人还蛮多，那些影片可能都还蛮有流量的吧。就即便不是当下有流量，就是可能就放着 YouTube 的影片就放着嘛，就是会有人看。你们看，我每天都只有一个影片丢上去，可能就100个人看，就已经觉得不错了。我觉得就不错了啦。就是第一天可能有100个人就看得到这个影片，就已经不错了。不要太贪心，起码有100个人看。只是之后就第二天、第三天，慢慢的，如果影片有流量的话，慢慢的。不知不觉也有好几千人看，有些影片我都不知道啊，因为我都发布就不管了。然后突然有一天可能在浏览、在搜寻的我的影片，说：“哎，这个影片怎么10000多个人看？”我都很纳闷，我都不知道啊，因为就是事后不理嘛，发布之后就不理他了。以前是这样，就是像我频道8月。的时候出问题嘛，一直到十月吧，8、9、10、3个月出问题，就是他那个无效流量，就是广告费，他认为那广告费有问题，他不给我广告费，然后我就很灰心嘛，然后就不管他了，反正我现在都不管他了，因为没办法解决，已经反映了4、5次，然后目前观察11月。还算正常，就是有回到原本的水准，8、9、10、3个月嘛，然后11月有正常。不过11月正常是因为我那个玩那个圣斗士星矢比较有人看，这样可能是因为那个原因吧，我在想。不过一个游戏也不可能永远很多人玩嘛，现在热度降很快啊。今天大概就是一个转捩点了吧，因为《圣斗士星矢》已经出1个月又1个礼拜了，5周了吧。我刚看那个流量，哎呀，整个掉下来了，很明显那个很多人都弃坑了。有玩的人才想看影片，然后弃坑了就不看了。这个就是一个点击的游戏嘛。点击之后，你就会获得龙，然后再去bingo一下三连线。太空船是干嘛的、啊？哎呦，有一多了一些垃圾太空船跑出来了。然后我们这个龙在那边挖，帮忙挖。然后这边应该可以升级一下之类的吧？哦，拿到之后图鉴解锁了。那你要再升的话，就是要一直抽到啊，像这个。抽到3次吧，现在是1/3。好，这个农村的龙怎么那么少啊？农村的龙超多的呢。这个 IP 啊，200次删除收成500次，又继续点，很简单，而且还没有强制广告。上面这个算吗？上面那个我会剪掉，就一个类似跑马灯的那个横条。上面的游戏我大部分都玩过啊，跳出来什么都是最近新游、啊。大宋名侦探开封有个包青天，好，这是我 ID， 哈姆，总生产力啊，这个应该是预设的 ID 吧，这个应该是排名吧，哎、欸、还不行，我先输入 ID 好了，哈姆。确定，这样就有排名可以看了没有？排名有一些韩国玩家吧，因为这是韩国手游，所以我们跟韩国人也是有连结的啊。玩手游都会跟韩国人或日本人一起玩。我对韩国没什么喜好啊，就是不会讨厌也不会喜欢，因为你没有认识什么韩国人。你不要因为那个什么新闻报道或什么什么就容易被人家影响。这游戏这边写是12月10号啦，我不知道，但是因为我是预先注册的。这里上线上修正12月11。然后信箱不知道，没东西。设定我们刚看了嘛，
BGM 很小声啦，我用很小声。然后这个是 LV2 目前，随着你的等级会开启新的玩法吧，是不是？我不知道下面那个能量满的会怎样啊，能量用完会怎样啊？哦，它会补充啊，它是剩体力是不是？这是11分钟会补充40的，至少这个游戏有创意啊。没那么换皮啊，反正也是点点点啊，手游你还想怎样？就是点点点啊，疯狂的获得金币。那我们就按完了就没事做，我们就可以离开这个游戏，去做自己的事情。然后可能就过了半小时、一个小时，再上线开起来玩。没有啊，他那个还是会继续给你，一开始还是继续给你这个体力的。原因是因为你还在做任务嘛，他就一直给你啊，不可能说马上就卡关啊，然后马上卡关就没事做了。新手都还没有入坑嘞，就直接卡关，他就把你删除了。外星龙，都是宝宝啊，宝宝龙啊，外星龙宝宝，今年那个龙年吗？龙脸已经没有龙宝宝了，没有龙抬头了，少子货啊！以后我们老的时候都完蛋了，没有人照顾你。新闻每天那个报退休金越报越夸张，一开始先报1300万还1400万，然后过一阵子就说哦，因为通膨的关系，要现在1700万才可以退休。那我前几天看到一个更夸张，说要3000万退休。3000万退休是怎样？每个月可以那个，每个月的预估消费要7万，就生活开销。反正那个新闻报道都很夸张啊。然后又随便看了一下新闻，又说什么有10几%的人要你突然拿出10几万来，很多人办不到。就可能有12%的人突然要你拿个你的存款啦、啊，就说你现在马上拿10几20万出来，很多人办不到。不是说去借钱，而是说你自己，你有没有这个能力？以前我那个有个老师说，他结婚的时候，他的那个岳父啊，要他娶我老婆可以，你先拿出250万来。现金要考验他，就是在30年前的事，20-30年前的时候，他那个老师在讲这件事情，可能因为那个老师比年纪比较大，他讲这件事情更早之前。那个岳父就是要考验他说，你有没有办法拿出一笔钱的能力？你去借也好，你去干嘛也好，跟亲戚朋友借也好，或是跟你的那些用你的人脉去借钱也好。或是跟银行借也好，他就是要你把钱拿出来。你有这个本事再来娶我的女儿，他可能是这个意思啊，考验他。好啦，我们就玩到这边吧。这个最后一个广告，金猴爷、金喝牙、金猴爷，这个我没有试玩，因为那个是赌博游戏吧，赌博手游我很少玩。那我们就玩到这边啦，我是哈姆，喜欢我的游戏频道，欢迎订阅、点赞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下期再见，大家拜拜。